你唔免啦，我来看，因为你安怎食拢食袂大口，有啦，有大口过啊，拜托你，这个查某囡仔真正唔是人。大概 FB 吼，拢抛去吼食大餐的啦，食日本料理啦，食火锅啦，摆到规桌顶啦，食烤肉啦。对，逐天的哦，逐天啦，无甲逐天啦，吼，我甲你讲，一礼拜七天五天超过，我无甲你骗哦，真正我拢看到伊的吼脸书顶悬哦，拢是抛大餐哦。对啊，你甲看这个体格，敢有成食大餐的？你甲看，上国兼补办，对无？咱甲速通去就大块啊！即种敢着预防办的，是对吧？爸爸有讲，爸爸讲了吼，我食阿爸，我较有机会吼，竞选总统。不是啊，我最近咧读册啦，所以爸爸讲吼，我吼用脑过度，所以爱食较济。吼，对啊。啊，你今嘛是咧读什么册？他美甲科啊。美甲科，啊，你不是学过了吗？学过啦。学过了，为什么要进修啊？还要进修啊？再进修。进修搁进修安尼啊，啊毋是功夫 OK 就好啊吗？啊嘛是搁爱学新诶，爱搁学新诶哦，吼，安尼真是无底洞，无底洞哟。啊，上课要钱吗？要啊，要哟，要钱。一个月偌济？一个月要三万，一个月要三万诶，无彩钱。免使啦，无彩钱。无是啊，你人到我到老学到老，你有证书吗？有啊有啊，重点有证书就好了啊。啊，我选那个课啊。想要搁考，对啊，就像我大学哦，搁去。甲乙丙丁安尼就对啊，哦，啊，你即卖证书是哪一个阶级的？丙级啊。丙级，嘿啊，你即卖要晋升到乙级，中级。中级，嘿，啊，中级搁去了乙级，哦，搁来甲乙级，嘿啊，哦，开始要打打升就对啊，啊，搁去了变讲师，哦，安尼哦，嘿，啊，以后就靠嘴食饭，哦，啊，即卖就靠嘴食饭啊，都无讲。少问一个，一个不是靠嘴食饭的，你甲我讲。无啦，靠嘴赚钱啦。靠嘴赚钱，对啊，靠嘴赚钱，即马嘛是啊。哦，嘛是啊。对啊，你即马敢毋是唱歌靠嘴咧赚钱？对啊，对不？对，系啊。换个不一样的，换个不一样的，人生要多换，吼，要多变化，多学习啦。对啊。吼，有影啦，爱食到老，学到老啦。我拄仔嘛有讲过啦，系啦，爱进修搁进修啦。对。吼，所以讲吼，这真正是。人讲哦，册读济吼，唔是无好啦，对啦，要看学什么啦。但是吼，做事大人诶，就较烦恼安尼啦，系啦。想说，无啦，无啊，哪有？你甲看即卖是大人，嘿啊，即卖是大人，吼，爱烦恼无？哎呀，哎哎，囡仔读册。我甲你讲，唔是大学毕业就好啊，即个大学毕业无正常，他要读硕士，对，真的。硕士完之后，读论文呐，博士啊，对啊，论文呐，研究所啦，吼，安尼一直读，一直读哦，系啊系啊，系啊，啊，即卖一直读，读了吼，伊唔是要做工课哦，啊无咧，要出国，搁深造，出国搁去遐，讲要搁去学别项，系啊，嘿，爱搁出国哦。人生就是不断的学习啊，对啊，对啊，对啊。啊，那你咧啊，重点啊，资金要为倒位来？啊，阿爸阿母来。啊，对啊。我无。啊，所以讲爸甲母爱烦恼无？无哩，对无？我家己负责，家己甲负责老爸。啊，重点啊。我无。你会赚啊？哦，对，对无？嘿啊，啊你唔是大学毕业未啊？啊，对啊，对啊。对无？你是国高还国中还高中？高中毕业啊。对啊。啊，你即马是？你咧也做技术上的学习呀，对呀，对不？对啊，啊，伊无同款啦，无同吼，嘿啊，无同款啦，所以你是家己赚，家己开，安尼佫无话讲哦。哦对，嘿，啊，你若讲吼，自细汉开始读册，读到大学，佮博士、硕士，嘿，安尼一直读过，嘿，拢是大人咧负担的啊，阿爸，对吧？辛苦爱赚5000万，哈哈哈哈哈，考到读到博士，免遐济啦，免遐济啦，啊，是嘛免哦？免啦，免500万准备哦，开免金来就好啊。啊，啊，不是爱食饭，爱食饭，家己三顿，家己去打工。哦，是哦，系啊。啊，无钱哦。系啊，啊，无做田，做田的一年才收几摆啊？哈？做田啊？做田一年收几摆？一年收几摆？四次吧。报地我两届哦。啊，收成若好就好了。啊，你若摊开加。
啊，介绍阁无好诶，哇！嘿，我甲你讲，迄年不倒都爱下起来了，对呀、啊，对无？啊，敢是安尼吗？对无？嘿啊！啊，所以讲你家己会趁，哎呀，家己会趁，哎呀，嘿，安尼无要紧。啊，伊是无咧趁，啊，伊就开始大人诶，啊，你是大人，他该判你收。啊，袂使，我顶下阮爸讲，咱拢家己趁，家己开。啊，你袂使甲恁爸安尼讲啊！你甲恁爸讲哦，爸，你爱食较少咧，啊，互我趁较济咧，对无？无咧，我即摆拢我食较少咧。你伊食较济咧，吼，无，你爱叫你爸食较少咧。哦，好啊，好啊。嘿啦，因为食伤济吼，嘿啊，伤大颗。嘿，阿伯嘛安尼讲咧。无啦，阿伯若要吼，若要吼，嘿啊，要爱病，我爱麻烦对无？无，我爸毋是安尼讲，我爸讲妹妹啊，你莫搁饲啊，你搞饲到遮大颗是七月半要摕去拜啊。我讲好啊，感觉迄时阵感觉当咧烧好啦，恁老蒋蒋家一粒去，一人家一粒。七月半还袂到，马紧，即马是要食。七月半才抬来拜安尼。嘿啊嘿啊，也好啦，若要更好也比也蛮好啦。有心较重要，有心较重要。好来，继续要唱歌。谢谢，继续来，爱是的路啊，爱是的路。